一下，喂，我知道大家可能对我们的高现场有些朋友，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做小南，大家好。你小南，你给他的丁丹金假流丁，就是因为趁着我们王世坚的音乐会，你到底在冲啥？没有，我想要发表一些市民的一些说法，想要在这个现场，你来干掉黄斌就对了。对，一些民怨想要抱怨一下，你们说好不好？你看，大家干掉一下好不好？你看。我这几天连夜写出来的歌词，我想要说，可不可以借由今天的这个场合，能够发挥一下？哦，你去哪里哈？唱到后摆哈，应用着你等的后台压酬劳。喂，这就严重了。你来唱到不好，大家听啊不爽，不爽快，就卖怕无啊，好不好？啊、哦，哎、欸，这本没事了，我现在就顾人呢。好，阿南，干小姐。好，这首歌呢，是我们这刚刚呢才完成的歌曲，因为我觉得我有很多的话想要对我们好市长说，所以相信的现场朋友们，给我点掌声好吗？来，这首歌好市长献给你们，这是我刚刚才写完的，能够借由这个场合能够表演，我觉得非常荣幸。来来，等一下副歌呢也非常的简单，大家呢可以轻松的带动。首先先把你的双手举高，好不好？来了，准备了！你名字有个好，但一点都不好。路边传暗搞得我们心外东倒，公车专用道真的让人受不了。还有荒漠城市搞得乱七八糟，新生高架 A 了我们好几亿，自我感觉非常好，市民感觉差，正义力量不要花花草草。只要谁要哭了就哭去，你会不会做事根本没有关系，他不会用污染的钱来支援你，泡沫随便一撒就是几亿新台币。究竟台北市出了什么问题？社会市民着想，不会自己谋福利，台北市不需要小地堡，因为有钱经营不用现代为小宝。台北市需要神的正义的呼叫，台北市需要守护正义的力量，台北市需要捍卫弱势的肩膀，维护前面的撑腰，台北市需要守护的呼叫，台北市需要守护正义的力量，台北市需要捍卫弱势的肩膀，台北市需要捍卫正义的力量。你名字有个好，但是一点都不好，路边转的光又搞得我们心外东倒，公车专用道真的让人受不了，还有花火真是搞得乱七八糟，这高价给我们好几亿，自我感觉非常好，市民感觉照耀，正义的力量不要慌慌草草。4-3，这年头只有随便糊弄就能混过去，你会不会做事根本没有关系，政府用污染的钱支持你，泡沫随便一撒就是几亿新台币。究竟台北市出了什么问题？社会市民着想，不是自己多福利，台北市不需要小地堡，因为有钱营造不要现代为小宝。台北市需要五号的世界，台北市需要守护正义的力量，台北市需要捍卫弱势的肩膀，台北市需要建立议会的力量。现场的朋友们好不好？这首歌献给我们好市长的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而接下来这首歌呢，前面呢也有一个简单的互动啊，也是为了我们这场音乐会。当如果你听到，如果支持民主的话，请你跟着我喊 DPP。DPP。如果支持台湾的话，请你跟着我喊 DPP。DPP。如果支持我们王议员的话，请喊 DPP。DPP。支持五号的话，跟着我喊 DPP。DPP。老师请。这首歌寂寞，献给你们，谢谢。
持我一年的话，跟着我喊 DPP DPP， 支持我好的话，给他一点掌声鼓励。这是民主，这是进步 ，DPP 改革从不长处，这是台湾，我们走出自己态度，面对未来，我们从不说不，目标就在不远处。DPP 大家携手共度，我们为了理想的国度在铺路。我写了很久了，干将，你干将，你们是不是应该也要来点这个？好，干将，谢谢，你要支持五号，谢谢，五号王世坚，五号苏贞昌，今天你好，来铁杆舞送嘛，送料嘛，还盖小贵宾哦，就跳了，但是干将就这里长王清标里长，徐信洲里长，陈宏雄里长，陈敬恒里长，陈建